大家好，又到了我们兄弟连加奥系列课程时间，我是威哥，跟着威哥混，未来一定顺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白。好，今天是我们的第25讲，这一讲里面呢，我们一起来探讨一下 switch 这个条件语句的写法。OK， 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课程大纲。那么在第一点里面呢，我们介绍这个 switch 条件语句的这个语法啊，这是最基本的，是吧？大家一定要先了解。然后第二个呢，我们有这个 switch 条件语句的一些规则，大家需要记住的，在写的时候呢，需要注意的一些地方，好吧 ？OK。好，第三个呢，是我们呢这一节条件语句里面呢，给大家布置的这个作业题啊。好，这三个。好，我们先看第一个这个switch 条件语句的这个语法吧。好，那么从这个语法上看，你看啊，那么 switch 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关键字，对吧？一个关键字，然后里面呢是一个大括号，里面是一个括号里面呢是一个表达式，就是我们要满足执行的这个条件，是吧？对，一个啊一个逻辑表达式，然后呢紧跟的是一对大括号，是吧？对，大括号。那括号里边是什么呢？看的啊，是一个 case 啊 ，case 就是取，然后里面呢是一个取值，一个具体的一个值啊，一个常量值，啊这个常量值。然后冒号，然后是紧跟的就是一个语句块，就是我们的这个代码了，哎，代码块，代码块里面是不是各种代码块是分号啊？分号结束，然后最后呢要加一个 break， 啊 ，break 表示返回的意思，啊，返回就是返回，就是退出这个 switch 的意思，啊，这样这个意思。然后紧跟的是第二个 case， 就是匹配嘛。Switch 就是这种叫分支匹配，是吧？匹配第一个条件，第二个条件，这是 case 的就第二个条件了，然后又是另外一个值，是吧？语句块，然后 break， 哎，如果是这些条件都不满足，那么就会执行 default， 对吧 ？default 这个语句块，然后呢，最后加一个 break， 也就是说在每一个 case 后面都要加上 break， 否则的话它会继续往下走的，好吧？这个语法大家要注意一下。OK， 好，好，这是我们的简单的一个语法。我们先看一下规则吧。这个规则里面呢，我们这里列出来五点啊。这个规则，第一个呢是表达式里面返回值必须是下列几种类型之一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我们刚才看到了这个表达式里面这个值，是吧？表达式里面的值啊，返回值必须是 int、byte、char、short 这四种。或者是一个确定的结果，就是一个常量值了，对吧？只能是一个常量值啊，这种四种类型。注意，这里是不支持 long、double， 是吧？只有这四种是吧？哎，对，只有这四种才是可以支持的。OK， 好，这是支持的类型，所以你在表达式里面返回的类型必须是这四个，要记住。case 子句里面的取值呢，必须是常量。常量意思就是固定的值，不能是变量。比如说只能是十啊九这样固定的一个值，明白了吗？哎，而且所有的 case 子句呢取值应该是不同的，有一个九了你就不能有第二个九了，对吧？比如一二三你不能同，是吧？就这个意思啊。那 default 语句呢是可以选的，可选，就是说你可以不写啊 default 啊，你写也可以不写也可以。然后第四个是 break 语句呢，用来执行啊完成一个 case这个分支后跳出 switch 这个语句块用的，也就是说这个这么多个 case 只会执行一个，是吧？那这个 case 执行完了就应该是这个分支已经执行怎么样结束了，哎，就应该退出去了，所以必须用 break 来退出。 OK， 好，如果这个 case 后面没有写这个 break 的话，那么就会导致什么呢？导致你这个代码直接往下执行，直接往下，哎，就会出现，可能会出现这个逻辑混乱了。所以在写这个 switch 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记住，千万别忘了在 case 后面要加 break， 对吧？ case break， 这个要注意一下。然后 case 后面执行体，就是说里面的代码呢，可以加大括号，也可以不写。哎，威哥，这么看还是有点太抽象了。抽象啊，举个例子。哎 ，OK， 我们马上写一个例子吧，好吧？好，写个例子，让大家能够更加清楚一些。对，看看例子，接地气。哎 ，OK。好，这里呢新建了一个叫 switch demo， 是吧？哦，我们打开这个例子。OK， 在这里面呢，假如说我们举一个什么样的例子好呢？小白，举
有一个，哎，那个非诚勿扰就选心动女生吧。哎，选心动女生非常好，是吧 ？OK， 那我们是，假如说啊，我们定一个这个，你选那个号码，对吧？嗯，是 number 吧？对，这个号码呢，我们可以，比如说是从键盘输入的，是吧？那我们这里就不做键盘输入了啊，就比较定一个，比如你选的是随便定一个这个号码，对吧？五号。然后这个 switch。Switch 是不是来判断这个号码啊？判断这个号码对不对？哎 ，Switch 这个号码，括号大号是吧？对，哎，这样的。然后这边是不是加 case 的 ？case。哎 ，case 是还有什么？如果是选的是一号，是不是这样写？哦。然后你这里是怎么写？是不是像 block？ 哎，所以我们是这样写。然后是我们是输出一下。你选择的是一号女生，一号女生是吧？哎，女生叫哎，比如说乖乖女是吧？乖乖女好。哎，鬼鬼祟祟的对吧？啊，说乖乖女，她是一个乖乖女 ，OK， 好。我们再比如再加一个 case， 那这个 case 呢，应该这个跟这个对齐，是吧？如果你选择的是二号佳丽，对吧？对。OK， 不论一个。那这二号佳丽是谁呢？小白。是可爱女。可爱女是吧 ？OK， 你选择的是，比如说，是二号女生，对吧？是啊，可爱女啊，可爱型的，对不对？对。哎 ，OK， 然后比如说啊，我这里就五号复制一下啊。如果你选择是，这个五号佳丽，我们就不一二三四不排列下来了啊。好，三个举一个例子，五号佳丽是多少呢？是成熟御姐啊，是成熟成熟女是吧？好，好，熟女嘛，对吧？好，哎，熟女。不是淑女啊，你喜欢淑女啊？我喜欢熟的。你喜欢熟的是吧？啊 ，OK， 那我们就这三个啊，三个来举个例子 ，OK， 来判断 number。然后最后呢，如果你我们这里是有一个我们这里看到我们这个PPT 里面可以加一个 default 是吧？对，可以加一个 default 啊，在这里面我们可以加一下。最后啊 ，D default。Default 呢表示这几个条件都不满足，我们需要输出的一个信息，对吧？比如说，你没选嘛？没选就是叫请选择吧，请选择这个心动女生，对吧？哎，请选择心动女生 ，OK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这个 switch 这个语句是吧？好 ，OK， 我们编译一下，这选择的是五号啊。OK， 你选择的是五号女生，成熟女，是吧？这是小白的口味是吧？OK， 那就是你看，我们再分析一下这个题，在这个 switch 里面呢，这里注意要看，我们在规则里面说这个 number 返回值只能是四种类型是吧？差、short。byte 跟 int 这四种类型，然后这个 case 后面的这个值必须是常量，对吧？对应的，如果是差，这里就是字符是吧？一个一个字符对应起来，然后 case 里面呢必须要加 break， 如果你不加，它就会往下走，是吧？就不会跳出去了。OK， 这个大家要注意一下的一个问题，好吧？好，这 switch 呢分支啊，我们就说到这儿，也是比较简单啊。OK。好，下面一个呢，我们再给大家布置一个这个条件语句里面这个作业题，好吧？好，大家作为家庭作业啊，回去一定要做。第一个题呢是叫要求用户输入两个数 A、B， 然后呢，如果 A 能被 B 整除，或者 A 加 B 大于1000，那么只输出 A， 否则输出 B。OK， 这个用这个 if 语句就可以了，是吧？好。然后呢，我们说使用 if else 语句设计一个自己一天的一个生活，这怎么理解啊？就是、小白能理解吗？
就是自己这一天呗，从早晨要干什么、哎？如果这样，如果这样，我要做什么？否、哎、则我要做什么？哎，对，如果你起来找不到衣服穿，你应该干什么、嗯、是吧？对，哎，等等，是吧？嗯，啊，你自己根据自己的方式去设计了。第三个题是输入一个数啊，判断这个数是奇数还是偶数，哦、好吧？好、哎。第四个是输入一个月份，然后呢，用 Switch 呢啊判断该月的天数，并且呢输出。就可以了哦，好吧，包了，嗯 ，OK， 四道题，好，这四个题，那是我们的这个家庭作业，好吧，好，好，那我们这个 switch 这个条件语句呢，我们就给大家讲啊，讲解到这里 ，OK， 谢谢大家，威哥在手，天下我有，下期再见。